离开上个视频我们参观的招商中心，再往前走就是费城住房火灾保险捐助会。在消防博物馆，大家看到了对火灾的预防和做的准备。后人非常感谢富兰克林的远见。美国其他一些大城市发生过非常惨痛的火灾，尤其是1740年的查尔斯顿，1871年的芝加哥大火，几乎毁掉了整个城市。1736年组织成立的消防公司效果不错，成员们和富兰克林又开始筹备火险保险互助。1751年，经过几次会议，成立了董事会，订立了条款并向外公布，这就是最早的费城火险公司。这栋房子是后来公司修建的办公地。合约上第一个签字缴费的是当时的宾州州长詹姆斯·汉密尔顿，第二个是富兰克林。第一批参加的人有70多位费城市民，参加保险的居民都在自家的房子上贴有标记，申请参加保险的人都要经过风险评估。有位富人的房子紧挨着一家木质房子的烤面包店，风险太大，公司就拒绝富人的投保。投保的房顶上还必须开个门，以便清理烟囱和消防队员能方便进入。1777年，英军攻入费城，保险公司就特别雇人从房顶的门进入每家，确保壁炉的安全。富兰克林发明的避雷针也应用到很多房子。另外，如果房前有棵大树，也很难参加保险，因为当时消防水管不好弯曲绕过大树。像有很多易燃品的药店、酿酒的作坊，投保必须交纳高额的保费。公司第一年签下了143份保单，而且没有遇到一起火灾。第一起赔付发生在1753年，一位投保人的家中起火，损失很大，公司赔偿了154英镑，相当于公司1/3的资产。不过，富兰克林立刻在报上刊登消息，告诉市民受灾的人因为加入了保险，减少了很多损失，保险公司因此也吸引了更多客户。保险公司将保费投资生利，还捐助给消防队，尤其是奖励灭火中表现英勇的队员，因为队员们动作越快，公司的损失也就越小。现在这种房子建于1836年，是仍在运行的公司总部。大家看到的基督堂、木匠厅等都是这家公司的客户。在公司网站上能看到自成立以来的档案记录，在费城老城改造和房屋翻建中，这些档案和图纸提供了很多珍贵的信息。美国国会众议院牧师办公室的网站上定期及时更新每次国会开会前牧师带领议员们祷告的祷告文。网站还将1774年9月7日大陆会议开始前的第一次祷告文也完整记录下来。这是重要的历史性会议，开会的地点就是现在看到的木匠厅。木匠厅是美国建国前后木匠公司 Carpenters Company 修建的办公聚会场所。木匠以前是非常重要的行业，现在对木匠公司这个名称有理解的差距。在没有分工非常细化的专业建筑公司出现之前，木匠的概念包括了木匠之外的设计师、瓦工、玻璃工匠等等，而公司则类似于行会、协会这样的组织。费城老城今天保存下来的一些老建筑，基本都是这家公司设计建造的。他们还制定建筑业的标准和价格。木匠厅于1770年动工，1774年完成，在1857年成为博物馆。木匠厅被人记得最重要的事件，就是北美第一次大陆会议在这里召开。1774年9月，12个殖民州的56位代表聚集在木匠厅的议事厅。代表们关注当时发生在波士顿的请茶事件，以及英国不顾殖民地居民的意愿、加税和派兵。第一次开会前，代表提议先做祷告，可是代表分属不同的教派。这时，麻省的塞缪尔·亚当斯站出来说：“我不是一个偏执的人，我可以带领大家祷告。”于是代表们跪在地板上开始祷告。有历史学家考证，包括华盛顿将军在内的50多位代表一直在地板上跪了3个多小时，为美国的前途祷告。直到今天，参议院和众议院每次开会都有牧师先带领大家做祷告。 Would you pray with me?
Merciful God, we enter these chambers with a sense both of uncertainty and of indignation. 在参议院的网站上写道：“我们一建国就做到了国家和教会的分离，但是我们从来没有将国家和上帝分开。”第一届大陆会议开了7个星期，通过了3项重要决议。一是约翰·亚当斯起草的《殖民者权利宣言》，这份宣言阐述了殖民地人民不满和反抗英国的原因、困境以及应得的权利。二是大陆协定，协定决定从1774年12月起抵制购买英国货。三是致英王请愿书，要求英国国王撤回强制法案，同时也重申了向英王效忠。此外，大陆会议还决定在下一年5月召开第2届大陆会议。这次会议意味着代表开始思考各州联合成立一个新的国家。其实很多代表这次到费城都是第一次走出自己生活的州。弗吉尼亚代表帕特里克·亨利在会议结束时说出了那句“我不再是弗吉尼亚人，而是美国人”的著名句子。选择木匠厅的原因，一是当时木匠厅是费城最大的私人场所，而宾州议会的独立厅归英国拥有，在私人场合更便于自由辩论和发言。二是木匠厅的2楼被富兰克林租下做图书公司，公司类似现在读书俱乐部的形式，开始有50位会员，交纳一定的入会费，用于购买书籍，以后每年再交些年费，会员便可以从这里借阅图书。后来这个俱乐部发展到70多人，这里也被认为是美国第一家公共图书馆。独立战争打响后，1775年，富兰克林和法国派出的间谍曾在这里秘密开会，讨论了3个晚上，最终商定法国对美国的援助。援助的内容之一，战争中北美军队使用的90%的火药是由法国提供的。1798年，这里还发生了美国第1桩银行盗窃案。那时，美国第2银行租用这里作为银行金库，在1层放置了保险柜。当年9月，费城黄热病流行，一位铁匠在维修了保险柜后，离开费城躲避瘟疫。几天后，人们发现保险柜少了16万美元，于是四处寻找修保险柜的铁匠，并在特拉华找到了他。铁匠为了洗清自己没有偷盗，回到费城法庭配合调查。最终，人们发现是银行里有人监守自盗。1976年，美国建国200周年时，英王伊丽莎白曾造访过木匠厅，并在留言簿上签名，亲临当年子民们商量造反的地方，真不知道他心里有何感受。富兰克林在自传中讲述，1727年左右，他和自己有才能的朋友一起组织了一个相互切磋的社团，他们每周5晚上开会，并起草了章程，规定每个会员需依次提出1-2篇讨论道德、政治或者自然哲学中任何问题的论文，在开会中讨论。每隔3个月要提出和诵读本人的一篇习作，题目任选。最初参加社团的有12个人，他们之中有诗人、数学爱好者、木匠、商人。这个社团一直坚持了40多年。也是在这个社团的基础上，1743年仿照英国伦敦皇家学会成立了美国哲学学会。学会是美国历史最悠久的民间学术团体，目的是推广有用的知识。独立厅旁边就是哲学学会的办公楼，对面是学会的图书馆。要成为学会的会员，需要在以下5个领域取得杰出的学术成就：数学与物理、生命科学、社会科学、人文科学以及技术和应用领域。迄今，会员已经有5700多人。自1900年以来，有超过260位会员获得过诺贝尔奖。早期的美国开国元勋几乎都是会员。此后，提出进化论的达尔文、微生物学家巴斯德、发明家爱迪生等也都是哲学学会的会员。入选的华裔学者包括李政道、贝聿铭、余英时、朱立文、巫鸿等等。如今，学会通过3种方式促进知识的交流和传播：一是给杰出的学者、科学家和专业人士颁发荣誉奖励；二是通过基金、讲座、出版、展览等方式资助支持学者们的研究和发现；三是利用学会的图书馆为学者们提供研究帮助，也保存学者们的研究成果。网站介绍，学会楼里有博物馆可以参观，
不过我们没有看见明显的指示，估计是错过了。哲学学会旁边就是独立厅、自由钟、游客中心和国家宪法中心。您可以在游客中心休息一下，里面有简短的电影介绍费城，小卖部和卫生间都很干净方便。这里也是美国最具历史意义的一平方英里。我们有单独的视频介绍独立厅、自由钟和宪法中心，欢迎您观看。在自由钟和国家宪法中心之间是总统府遗址，我们事前功课做得不足，以为只是普通的展览，给忽略了，没想到成了遗憾。1790年到1800年间，这里就是美国当时的白宫，华盛顿任总统的6年和亚当斯任总统的4年都是住在这里，这里也是办公的地方。不过这房子并不属于美国政府，而是费城的一位商人租给华盛顿的。当时真正的白宫正在兴建中，当时住在这里的除了华盛顿的家人，还有8位奴隶，历史学家已经考证出他们的姓名和身世。虽然这里是遗址，但真正挖掘出来是在2007年。以前这里曾建过住宅、商店，直到2003年，这里还是公共厕所。经过建筑和考古专家的努力，找到了当时的地基，并复原出房子原来的布局结构。有很长的文献记录了整个发掘过程。主持的主人公也很有意思，以后有空专门做一集视频聊聊这个故事。华盛顿曾说，在我一生中能让我佩服的人只有3位，第一位是富兰克林，第2位也是富兰克林，第3位还是富兰克林。1790年，当华盛顿搬入刚刚去过的总统府，也是在这一年，84岁的富兰克林过世。很可惜，两人没有更多的时间喝茶聊天。这年4月21日，有2万人前往吊唁富兰克林。1790年也是美国第一次进行人口普查，当时人口最多的城市是费城，人口有4万2千人，也就是几乎半个费城的人都参加了富兰克林的葬礼。独立广场边上很容易看到一群人在一处围墙的栅栏外向里张望，围墙里是基督堂的墓地，留有栅栏的地方是富兰克林和夫人的墓。之所以围墙开了这个栅栏，还有传闻，富兰克林出生在波士顿，富兰克林去世后，波士顿人想让他落叶归根，理由是在费城根本看不到富兰克林的墓地，费城人于是在墓园的围墙上安上栅栏，让路过的人能够看到。这片墓园建于1719年，占地2亿亩，曾安葬过4000多位基督堂的会员，除了富兰克林，还有另外4位独立宣言的签署人。此外，还有美国海军的缔造者，有好几位将军、著名律师、医生、生物学家、物理学家等等。如果想仔细看，要花10美元购票进入墓园参观。富兰克林在美国建国前后，在很多方面都做出了历史性贡献，签署独立宣言、美国宪法，创办图书馆、消防队、大学，发明避雷针、节能的取暖炉等等。他的头像印在美国100元美钞上。但比起很多名人，富兰克林的墓非常简单，就这眼前的几平方米。直到今天，前来瞻仰纪念的人络绎不绝，参观者还都会在墓地上放一枚1美分的硬币。因为富兰克林曾说过一句名言，节省1分钱就等于赚了1分钱， A penny saved is a penny earned。 参观者放下硬币，希望讨个彩头带来好运。每周这些硬币都值70多块钱，一年有3000多美元收入，这些钱都用于维护墓地。之前我们并不知道这些典故，所以放在墓上的是一枚25美分的硬币。富兰克林墓上铺满的硬币也许让你感到有点惊讶，更奇妙的是，其中一些硬币就出自一街之隔的这栋米色建筑中。美国宪法赋予联邦政府有发行货币的权利。1792年通过铸币法，便在当时的首都费城设立了铸币厂，确立以元为单位的货币单位和采用十进制，并要求每枚硬币上都有象征自由的标识。总统华盛顿任命当时美国最著名的科学家
大卫·里顿豪斯负责铸币厂。里顿豪斯自学成才，13岁就通读掌握了牛顿的万有引力和运动定律，17岁制造出报时的时钟，后来又做测量员和研究天文学，制作出很多仪器。铸币厂成立前几个月没有生产出1枚硬币，因为里顿豪斯认为，作为一国货币，硬币的设计体现了一个国家的精致和文化水平，需要仔细打磨设计。第1枚硬币是由华盛顿本人提供的银质餐具制成，里顿豪斯亲自参与制作，用于检测新设备，制成后赠给华盛顿做纪念。1793年，工厂才开始大规模批量生产。疫情前，铸币厂有特别的线路开放供人参观，也是我们最期望的参观点之一。很可惜，至今也没有恢复，只能用网上的资料脑补一下。铸币厂的介绍：硬币的制造要经过如下步骤：艺术设计、模具制造、成型板材、挤压、检验和打包。每枚硬币上除了币值，国会还立法规定必须注上这样几个词：自由、我们信仰上帝、美利坚合众国，以及一句拉丁文：合众唯一。您可以从口袋里找出1枚硬币看一看。美国目前的造币厂有6个，分别在费城、丹佛、旧金山、华盛顿、纽约的西点和肯塔基的洛克斯堡。费城的铸币厂搬过4次家。目前这栋建筑建于1969年，也是世界上最大的铸币工厂。从1980年开始，这里铸造的硬币都带有一个 P 字母的标记。2015年的数据，这里铸造了价值80亿美元的硬币，还铸造了大量的纪念章和各种奖章。我们曾搜集过美国50个州的25美分硬币，从1999年到2008年，按加入联邦的时间，国家每年发行5个州的硬币，有专门的商家出售整套的，要是通过平常买东西找零集齐一套，得费很大周折。更专业讲究的，一套硬币要么都是费城铸造厂铸造的，带有 P 标记，要么都是丹佛铸造厂铸造的，带有 D 标记。后来，联邦政府又发行了一些美国托管地的25分硬币，如果想自己收集齐全，基本没有希望。币圈里1枚保存完好的1914年旧金山铸币厂制造的1美分硬币，现在能价值10万美元。这里铸造好的硬币能送到哪里呢？不是很远的地方，我们下期视频告诉您答案。这吧。